大家好，我是琪琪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窝，欢迎来到小开玩具屋。今天我们要来挑战蒙眼猜慢回弹了。对，小朋友们看到我面前有7个袋子，每个袋子里面都有一个小动物，而且它们都是各个国家的国宝哦。一会儿呢，我们就要把眼睛蒙上，然后猜一猜是什么呢？然后每个人呢有2次抢答机会。如果说猜错的话，就要接受赔。这个可是1000吨重的锤子哦，这就是它的惩罚哦。然后我们已经把眼睛都蒙起来了。那琪琪，我们选几号袋子呢？我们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号，怎么样？好，请跟我们上来7号袋子吧。是这样。这是抢答铃哦，在这里哦。哦。这是一个尾巴啊？是那我这样的鱼吗？哦，这个尾巴很明显应该是一种海洋类的，或者说，但我来抢答一下，它是大白鲨。啊！不是啊，那我来答了。哦，它这里还有个凸起，那就是那个蓝鲸鱼，对不对？啊？摸一下。哦，应该是国宝对吧？我们两个猜的应该不是国宝，但是哪个国家的国宝呢？猜一下，是海豚吗？啊，答对了对吗？我们来揭晓一下答案吧。你没有被砸到是吗？对，没有砸到。哇，真的是只小海豚，可爱的这个小海豚。海豚呢是希腊的国宝，但是这个为什么是粉色的呢？因为海豚除了蓝色的，真的有白色和粉色的哦。真的？真的。从来没有见过粉色的海豚，只是比较罕见。哇，太可爱了。那琪琪，我们接着选吧。我们选一个4号袋好不好？那4号。哎，这个是一个好像是一个大肚子。啊，这个怎么圆墩墩、圆滚滚、滚滚？你不觉得它整个就是跟个鱼的肉体一样，但是上面有2只耳朵，所以呢，有点像熊，应该是黑熊。黑熊哇！我刚想说没有砸我，我来猜一下啊，既然是北极熊，为什么？哎呦！你也答错了是吗？对。那我们的国宝吗？熊猫吗？我猜对了，我没有被打。哇，真的是熊猫！熊猫它可是中国的国宝，全世界只有中国才有。别看它这么胖乎乎的，它可以轻松的爬上20米的高树哦。这么灵活的胖子。那我们接着比赛吧。接下来我们要几号呢？5号。好，5号。这个好奇怪哦。啊，这个它的棱角还是挺分明的感觉。也是有2个耳朵吗？肯定不对。哎呀，我觉得像米老鼠。你这是找打，像米老鼠。我觉得我得弃权了，我猜不出来。我也弃权了，我实在是想不出来了。那我们自己看一下答案吧。哇，是那个考拉，是考拉。是澳大利亚的国宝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趴在树上睡觉的那只考拉。虽然呢，这只考拉它其实有非常锋利的齿和指甲，但其实呢，它对其他的动物没有任何威胁和伤害哦，它非常的温顺。对，但是考拉好像有点懒，好像每天都在睡觉，要睡20个小时才可以。全都是凸起啊！哇，这个是葡萄吧？乱录的吧？真的很像葡萄哎，它是一个葡萄虾。这个也好难啊！到底什么国宝会长成这样呢？我猜一下啊！你有答案？
么？绵羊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一个国家国宝是它，羊驼，是吗？打我了吗？打我吗？不打我，耶！彩色的，怎么还是彩色的？这个慢回弹做的太可爱了，哇，还带着一朵小花。羊驼呢，因为它长得又像羊又像骆驼，所以才得名为羊驼。它生性啊也非常的乖巧温顺，而且别人喂它东西的时候，它一定要别人走掉了，它才会去吃。好胆小啊！对，特别可爱，特别害羞。它是哪一国的国宝呢？它是秘鲁的国宝。但是在中国也很出名，非常出名，神兽哦。对，那我们再来一个2号，好，2号蛋。这个很像那个刚刚兔子，小号的熊猫一样，就是也是圆鼓鼓的，也有2个耳朵。随便猜一个啊。是什么？一只牛。你就是找打。我猜一下，招财猫。我弃权了，来吧。这个是北极熊啊。对，白白的，然后上面还戴着帽子。哇，这个北极熊呢，它是俄罗斯的国宝。而且北极熊特别的凶狠，它长这么可爱，对，跑起来也很快，它的速度世界100米断线还要快，1.5倍。哇，这么庞大，这么看起来这么萌的，竟然这么凶，对，跑得比博尔特还快，太厉害了。所以应该是谁都跑不过它。接下来我们选个3号，3号，我都不知道我在摸什么。我也觉得，我到现在没有分辨出来它的身体。哎，这应该是它2个大肚子吗？这里，我好像知道嘞。什么？那你抢答吧。大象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摸到了一个，我觉得是大象鼻子。真的是只大象，而且是彩色的大象哦。大象呢是泰国的国宝。然后它长得也是非常的巨大，是陆地上最大的动物哦。但是呢，它特别可爱，它非常害怕小蜜蜂。居然我也怕蜜蜂！它一听到蜜蜂的喔的声音，就立马逃走。那最后就只剩下1号了，对吗？对，1号蛋。怎么还有一张纸条？这也是耳朵。我怎么摸了这么多带尖尖耳朵的动物，我已经分不清了。还有什么？这个要不要再猜一次熊啊？依旧不死心。我觉得这个不是熊，因为它的身体还挺瘦小的。老虎，可爱版的老虎。那我猜一个可爱版的豹子。哎呀妈呀！弃权了。那我们揭晓一下答案吧。反狐猫。反狐猫呢又叫繁猫，它是土耳其的国宝。那这只猫有什么特点？为什么会成为国宝？因为呢，它非常爱洗澡，又爱游泳，和别的猫不一样哦。会游泳的猫。而且只在土耳其有。而且这种猫呢，价格特别昂贵，几10万到上百万一只。这么贵，而且土耳其政府是不让把它带出国境的，所以我们在这边也看不到，只能去土耳其看哦。今天我们一起猜了7个非常可爱的国宝动物，小朋友们都喜欢哪几个呢？留言告诉我们吧。我们来玩一下。